讲一嘴思念的茶，配一片故乡的话，用上亲的母语激出生活的甜。欢迎收听《故乡生活台语诗》。油桐花，白色白色飞飞飞，飞过云顶飞过月，飞到山头甲树尾，无细字煞写落地，地毯地毯白白白。亲像仙女的面色，敢若阿娘仔的手帕。欢迎大家来这说，清风清风吹吹吹，吹走手帕甲面色。香味一阵一阵过，落花有情油桐花。咱今仔日故乡生活台语诗第180集，也就是最后一集，欣赏的是嘉义的韩文老师所带来《油桐花》。上日起，咱邀请韩文老师来跟咱分享这首诗的含义，也有这内底重要的台语文用字。人讲4、5月遐吼全台湾油桐就一直开啊，油桐花就一直开啊，逐位都有。这个油桐花，因为伊嘛讲好种啦吼，臭真，所以全台湾逐位都有油桐花。当然因为气候的关系，所以伊袂讲全台湾做花开一搭一搭开，互大家去约花去看花。这我嘛是足爱看花啦，油桐花开我就会去看花油桐花足水，伊个花瓣白白白，风小较飞咧伊若是敢若落落来呢，伊阁会一直飞一直飞，若有风的是对风一直飞，所以有当仔飞悬，有当仔飞低，所以呢飞悬，咱就甲伊讲，伊是飞去甲云顶，飞去月遐啦飞到山头甲树尾去啦。毋过呢，风若停落来，伊就会落落来嘛。落落来就是无细字线摔落地香味一阵一阵过香味呢，伊就安尼一阵一阵一直飞过落花有情油桐花，这个花咱是甲伊当作是足水的物件，若像会飞去伫天顶，佫会落在涂骹嘛，若像仙女这个花咱甲伊当作有生命，所以伊是足有情的，互咱这个大自然环境佫变甲愈水愈一人爱伊，愈一人来看伊，就若像人足爱伊共款所以伊是足有情的油桐花就这个油桐花嘛会当来讲一个查囡仔的心情啦伊的心情足快乐足轻松的事伊的心就若像迄个油桐花共款嘛是足有情的感觉足温暖的。咱讲干妈就是亲像干妈两字要怎写呢？至于干是勇敢的敢伊嘛读作干干妈妈是倒一个
那其实是那是安怎，若是怎样，这个就是那干那，咱迄个讲紧变口语干那哦，干那变干那，其实这个那是第7条，诺啊那，咱讲紧变口语去变干那哦，继续轻啦吼。什么是无细字？无细字就是不小心，不小心的时候无细字啊，这个细念到写大细细，密布在一个田，叫细啊字咧。其实细字两字就是细腻，台语讲细字啊，无细字无细腻，啊无细字就是无小心。白雪白雪飞飞飞，飞过云顶飞过月，飞到山头甲树尾，无细字刷色落地，地毯地毯白白白，亲像仙女的面色，敢若阿娘的手皮，欢迎大家来吃踅。清风清风吹吹吹，吹走手皮甲面色，香味一阵一阵过，落花有情又当花。伫每一年的春天尾，满山坪的油桐花又搁号做5月雪。所以去，咱邀请花草食物专家杜妙仪小姐为咱来介绍油桐花。油桐花是客人的花，像咱客人的花，因为这几冬油桐花季吼，拢伫迄个客委会办足多。啊，为什么伊会是种伫迄个客人较侪迄款所在呢？伊拢讲5月雪啦吼，5月落雪吼。即我真正有一种亲身的体验，是3-4冬前我第一届，迄阵还袂讲油桐花季的时阵，我就去欣赏即个油桐花伫苗栗。苗栗其实是满山遍野拢是，啊，伊开花的时阵吼，真正是伊咧风吹过的时阵吼，白色的花吼安尼落落来，真正是落雪。所以讲5月雪是真正是名副其实啦。啊，台湾吼，其实油桐花有分几种，就是讲木油桐，啊，还有千年桐、3年桐吼。啊，但是咱台湾90%拢是木油桐。木油桐就是讲伊是乔木，所以咱花足悬的。吼，啊，因为伊的花是白色的，啊，佮色蕊，啊，佮有红色的花边，所以落落来是真足水啦。但是伊嘛是一个经济作物啊。好比如讲，伊会当做油菜的原料，油桐嘛，会当做油菜，会当炼一寡油，所以伊是油菜的一种的原料，其中的原料所需要的。啊，所以讲尼龙线、尼龙的纸线吼，因为伊会当做防水的功能，有这种油桐这种防水的功能，所以尼龙的纸线嘛是要用这个油桐来做这个防水的功能。啊，千年桐的叶啊是比一般的油桐的叶啊大叶，吼，爱嘛是较悬。所以台湾的油桐哦，上早种的时阵是伫迄个日本时代种较济。啊，因为咱知影讲，咱是较早过来吼，泉州佮漳州人较早过来，啊，客人是较晚过来嘛吼，所以伊是种伫迄个客人的田庄内底。所以讲，你即摆看到的是安怎拢是客委会咧办油桐花季。因为伊选的迄个田庄可能拢是伫客人较侪田庄，所以苗栗啦，还是美浓，还是北部侪。清风清风吹吹吹，吹过手皮甲面色，香味一阵一阵过，落花有情又当
会。咱今仔日的故乡生活台语诗，是由文化部影视以及流行音乐产业局补助，韩婉老师写诗，多苗艺小姐主题讲解，翁昭文以及吴宇珍小朋友吟诗，赵门溪电台制作，嘉书主持。非常感谢你的收听，咱181个台语诗单元播送到今仔日告一段落。期待以后有缘，咱就继续空中再会。